受到甲猪的无名失去的蒙蔽，煞甲咱迄个良知良明呢变成不知不灵啊。因此，咱透过着忏悔这个力量，把咱过去所念着的无名失去，会用的要甲伊除掉啦。咱若安尼话，咱咧不向离知，不向离明，诶，良知良明就来显现啦。那良知良明啊，良知良明来显现了后，你就明你我他的灵感。因为你我他，啊，就是讲咱每一个人拢有一个明明的角色。这个明明的角色，换一个解释，叫做讲，咱每一个人拢有一个佛性。啊，就人讲吼，你人该具有佛性，个个可以成佛，只是咱长期性，互咱家己的迄个无明习性砍掉呀。所以咱无法度迄人格啊变成未格，因此咱透过着忏悔这个力量，互咱家己迄个自性来显现啊。就像咱图灵密禅师讲，讲我有名科一只九倍尘劳封锁。今朝沉浸光身，照遍山河万洞啊！吼、哦，是讲咱每一个人都有弯道的光色色迄个自信，但是咱长期以来，互咱这颠倒啦、无明啦、欲望啦、贪婪去封锁、去蒙蔽。今仔日咱有这因缘悟到真理的实相，大地忽然光明，就是咱来过去了。咱的智慧起来，哇，光明起来，